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呢 ，x 哈满足这个方程式，那么它 log x 等于多少？好，我们用换底啊，这个可以等于多少呢？以十为底，log 呢以十为底 x 对数除以 log 呢二，那再加多少呢？log 哈 x 除以 log 二。这等于一啊，那我这个 log x 可以抽出来吗？我 log x 抽出来，抽出来以后，这个就是 log 二哈，二分之一加上呢，这写错了，这是 log 五，log 五哈，分之一呀，那就等于一嘛。那这个我给它通分，通以后就是 log 二了哈。它、乘以多少呢？log 五，它、分之多少？分之 log 五加 log 二，那 log 五加 log 二就等于 log 五乘二，就 log 十，log 十就等于一了。所以我们就晓得说哈，log x 等于多少呢？就等于哈，把这 log 二乘以 log 五哈，移过来，就等于 log 二。它、乘以多少呢？log 五了。所以这一题哈，答案应该要选 C。